本来应该从从容容，游刃有余。你在哭什么哭？没出息，没出息。本来应该从从容容，游刃有余。现在是匆匆忙忙，连滚带爬。睁眼说瞎话，你在哽咽什么啦？你在哭什么哭？没出息。你在哭什么哭？没出息。哭，没出息。你在哭什么哭？